我名字叫李斌，生于1952年，今年68岁，在土生土长在这个周家湾。我们以前的话都是靠的三大头红烧洋芋包骨头来维持生活，解决一些温饱问题。那么在经济上的话都谈不上了。我们是80年开始种植这个广杆树，在没种广杆树之前的话是水土流失。现在种植那个齐成过后的，一个是保水质好，一个水土流失这方面更加好，对长江的话是非常有利的。像我家的话，400多根树，有4、500根树，可能有个6万多斤。如果说把头本没得出来过后，它7、8万块钱没点问题。